好了，乡亲啊，继续来看这个桂冠食品最近推出的巧克力圆啊，才九七四天就停止生产。原来是合作的巧克力的厂商福源、洪志孔，董事长把一个女员工性骚扰，引起到众人的怒火，网友发起抵制，拒绝购买，连带嘛甲炮火扩大到相关合作的厂商。这桂冠惊洪连累，快速来切割，而且要甲这四天卖这产品的所得全部捐出来。颁奖典礼是屏东的福源巧克力，今年十月成功摕到亚洲最佳黑巧克力，真欢喜和查某囝翕相。执行长柯华仁将屏东优质产品推向国际，不过摕金牌无多久，就因为这篇文章名声拢害了了。网友铺文，标题写不爱买性骚扰巧克力，列出曾经联名的商品，讲五年前福源董事长性骚扰实习生，佮讲现任执行长柯华仁当时批评受害者的言论。在这篇文章传出去了后，有厂商马上停止合作，说白讲，一罐罐的丸仔内底包的也是巧克力。桂冠新品才卖四天，就伫卖场消失去。桂冠发表声明，会和消费者徛做伙，进前谈的会全部拢捐出去。确实，对于合作伙伴的选择，未来会更谨慎考虑。伫网络文章拄要传出去的时阵，福源就捌讲过，对当时的发言感觉真后悔，无想到也是食品大厂停止合作。他们怎么样，我不清楚了，只是说技术还技术吧。合作厂商继续支持我们的产品，我们当然非常感谢。但如果他选择终止合作，那我们也非常尊重。看瓜早就已经确定五年前一场性骚扰的事件，不过风波影响到即马，嘛，让建立真侪年的巧克力事业有一层阴影。